嗨，我是陆克，今天来分享这次叛逆双子地狱级的肃杀队伍。黑化屠龙跟拉东的武装都要有进场捡 CD， 按龙时要用邀请函或巨桶。准备好之后就开打吧。进场这个小飞舞，敌机有13机追击。关卡还有一个场景特性，要求我们手敲 T 字才能对敌人造成伤害。手敲 T 字这个要求是可以超出去的，因此我们这边直接扒下去，然后开暗龙时，走红绿灯。第二层两回合减伤99%，还复合了光珠反手销与光珠复印，占有八龙、拉东、毒龙记忆，再把龙克打爆，暗龙池角色出一步。管他什么狗屁减伤，直接硬干过去。二血是五鼠极盾，手销20力，队长给他扒下去，一二直行不消。第三层进场先突击一次，还有八格碎裂与累积50暗，占有八龙。一二直行这边切开来，这样子靠落珠就能保证消满50暗。第四层开始场景技能会提升难度，手下一组梯次无法对敌人造成完整伤害，伤害会被吃掉50%。第四层左右是手杀盾，还要求手消6组以上的属性珠，队长八龙。再开基层点15列，照路径转手销61。下回合战友八龙，留出一二直行的珠子。第五层手敲全按13击追击，队长给他扒下去。王冠一血消光增抗50%，再有八龙，一二直行不消。王冠二血锁技13击追击，还有红绿灯，队长八龙，走红绿灯。以上就是这次叛逆双子地狱级的肃杀队伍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